候对台湾漫画界有什么期许？起司这两个字好像很沉重。然后还有，我想知道法国人是怎么评论漫画的，怎么去探讨漫画的？哦，好，谢谢。可是你要想吗？还是可以直接讲？要想你就音乐吹下去。然后想要讲的时候就可以跟我讲，我音乐就会自动变小声。其实，我们这次是比较深入的去了解了欧洲漫画的发展啊。那其实欧洲漫画里面，法国也算是一个主流，比较主流的一个国家哈。然后，其实我跟我们东方人的东方漫画的发展是不一样的，包括像我刚刚讲过，法国漫画都是属于比较漫画家个人风格很强烈。那我们东方呢，就是比较走向日本系统，先有连载啊，周刊连载或者什么杂志连载之后，稿量到了一定的分量的时候再去出版，啊，接着出版。那接着出版成功了之后呢，就会有人来跟你来拍动画片啊，卖版权啊，做周边啊，等于有一个标准的路线，就这样大概就是这么一个链条。在法国好像比较不太一样，他们就把漫画当成一种艺术品。你说哪边好，哪边不好，其实各有各的特色吧。那我们东方就是日系漫画是追求的速度，就好像是在追它的故事，追它的剧情。所以你看我们的漫画都是比较大骨头的啊，所以比如市面上受到欢迎的漫画的像海贼王啊，像是小叮当啊，像都是大骨头。但是在欧洲他们漫画里就很少看到这样子的，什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没有，除非就是个人系列，像那个蜥蜴系列啦，啊，摩比乌斯系列啦，啊，就是漫画家个人的作品来作为规划。第二个问题是什么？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因为记忆力有点短暂。法国人是怎么去评论漫画的？法国人怎么评论漫画？要想啊，没事，你也可以先点。那个，画一张。法国人是怎么评论漫画？你是说他看待漫画这件事吗？还是他们会去讨论漫画吗？是看完就算？对，因为我有去参加那个摄影的，是相关摄影的，他们有批斗大会。批斗大会。对，然后他就是。出现麦克风了。就会有人去报名参加。就是、你说在台湾还是在法国？在台湾。对，是最近的吧？对，最近期。然后就会有那个创作者，就是报名参加，然后就是拿出他的作品，大家来讨论他的作品。对，然后也会请老师，然后就是互相讨论，跟那个现场的同好一起讨论。好，那我大概了解你的问题了，王老师，要怎么回答这个？其实我不知道法国人怎么评论他们自己的漫画，但是我觉得光看他们对漫画的这样的一个。愿意付出这么多的时间跟那个费用来办一个漫画节啊，包括驻村，其实就像刚刚我们讲的，他们办这个驻村是要花很多的人力跟物力的，包括财力，然后他们是没有要求任何的回馈，啊，也没有说在你离开的时候要画个什么作品给他们政府啊，还说留下些什么一些画给他们也没有，所以我想他们就是。让你去，让这些外国漫画家去充分的享受那种创作的自由吧。然后透过这样的一个行为，其实也是宣扬他们法国人对于艺术的一种博爱吧。对，像我也觉得，他就是让大家知道这里就是漫画界的首都。然后
像刚刚讲的、有关于他们怎么评论，我是自己有觉得，像我们驻村漫画家里面就会分成你特别喜欢谁的作品，然后谁的作品呢啊，他画的东西不行啊，就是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譬如说有一派就是坚持要手绘，然后就说他就叫我不要再用电脑绘图了，他就说你赶快回到手绘的世界去感觉那个纸的质感，那个笔画过去的。然后另外一个就走过来说你不要理他，那个时代已经改变了，就每个路线都会有不同的人，所以不太会有一个老师说去讲说哎，我觉得这是怎样，每个人对漫画的解读都是完全不一样，这是我自己的看法。好，接下来随时开放下一个问题。好，就是您，其实没有其他人举手。我想问一下郝老师，你画漫画的初衷是什么，然后跟现在有什么不一样？我大概小时候就很喜欢涂鸦，然后其实小时候也没有想说要当大的漫画家，就是很喜欢画画，然后因为画画呢会让我得到一些肯定吧，就是就在学校做壁报啦，还是去参加一些美术比赛啦哈，就是会让自己得到一些成就。那一直到了这个高中的时候呢，就决定要去念这个美术这个科系，但是我的爸爸一直反对我去从事这个行业，他认为画画会饿肚子。这个故事好像非常的熟悉啊，好像到了现在。其实画画当成一个职业是真的很辛苦，但是自己要做选择嘛。那我就17岁开始就去半工半读了，然后17岁就晚上去复兴美工上课，然后白天就去在中华法工当练习生，就这样开始了自己的创办这个以画画为职业的生活。刚开始是很苦的，然后我们帮日本人加工啊，就画那个机器人打仗，然后眼睛也画坏了，然后一直到了25岁，刚好有机会在这个民生报，他要找一个画画的人画一个小狗的故事，我就创造了个主题超级狗主题，这是我第一个作品在民生报。其实运气很好，这个民生报一登出来呢，就立刻受到欢迎，然后就被中国时报相中，然后就请我画第二个专题，就是乌龙院。那乌龙院因为中国时报在那个时候销售量很大嘛，330,000本，几乎听起来好像天文数字，几乎台湾每个人都看，其实红得很快，就是因为红得太快，就是让自己有点茫茫然。然后签了很多奇奇怪怪的合约，现在想起来真的是很可怜，点数都点在画图，然后人家说什么合作啊，好啊，签下去之后，就是其实创作者往往脑袋里面都是在那个不现实的环境里面去想事情，但是这种生意上的东西呢，就是刚好跟我们相反，但是就是他就是要把你在上面上，尽量把你就是用最少的代价换取最大的作品。所以乌龙院红得很快，对我来讲也其实并没有想到的，并没有享受到什么，可能就是让我的创作生命充满了疑问。所以我在大概35岁的时候，我就把公司结束了，就跑去花莲。那去花莲做什么呢？其实就躲起来画画。那我就在这个秀姑兰溪，就是在出海口的地方，我就租了一个小房子。在那边开始创作。其实去花莲也是救了我自己一命的，因为我在那边我也把香烟戒了，也一不熬夜了啊，就开始另外一种生活。然后开始画了一些专门画给小孩子看的，这个像中国成语啊这种教育类的漫画。
然后自己也改变了一些思想上有些改变。所以老师在很早就已经有驻村的经验，在那个秀姑峦溪出海口那边，比安古兰还要再乡下一点。就是在那个被蛇咬到喊救命，没人听到的。那初衷到现在有什么改变吗？还是经过两段驻村之后，现在的心情是心境是怎样？那我现在画了156本书了，但其实有时候我就自己在告诉自己，我再画100本那又怎样呢？那我的山顶在哪里呢？其实创作者他永远想去追求一个自己最棒的作品，但是永远不会出现，因为你永远不会去满足自己的现况，都会做一些梦想，做一些预期，所以这也是创作者最精彩的地方，也是最悲哀的地方。可能你走到那什么时候结束，什么时候结束生命就结束了，就是这样子。对啊，老师，你的格言就是画一遍是一遍，画一张是一张，画一张是一张。其实这句话听起来很简单的，但是呢，如果你每天画一张图，一年就有365张。但是我们台湾画家一年也会365张，这个其实现在我们的环境很坎坷，就是碰到了这个手机跟网络端化我们的市场，所以我们现在出版业是相当辛苦的，非常非常难做，所以我们要除了画画之外，我们还要去想怎么去更突破我们的这个现况。所以说像做动画啦，做一些其他的创作啦，也是我们目前正在规划的。对，有些漫画家就是还兼具主持人这种角色。对，还有用直播的方式。好，所以等于新的时代还是有很多不同，可以反而有很多可以新的可以尝试的东西。好，现场还有什么问题吗？关于这个讲座，出现了目前年纪最小的读者。